海底小纵队与火烈鸟。去吧，可爱的小沼泽蛙，完好如初。呀！谢谢。有什么东西吓到它了？是从那边传来的。啊哈，这会儿又跑到这边来了。是什么东西呢？要我说的话，听起来像是一只沼泽怪物。我就知道，跟上它。跑哪儿去了？不管是什么，它都已经跑掉了。稍微等一下，你们听到了吗？是沼泽怪物的声音吗？不是，听上去好像是歌声。火烈鸟。是啊，可他们这是干什么呢？巴克队长呼叫谢灵通，听到请回答。你知不知道这些火烈鸟在干什么？1、2、1，跳起来，火烈鸟舞蹈，一起来，抬头低头。真有意思，看上去他们是在跳舞。这种舞蹈是火烈鸟联系感情的方式，以此表达对彼此的喜爱。不过有些时候只是因为好玩才跳舞。这里除了火烈鸟，还有别的东西。看，是沼泽怪物。哈哈哈，那可不是什么沼泽怪物。2、1、1、2、1。哦，是一只火烈鸟宝宝。它现在还没有掌握跳舞的本领。是呢。火烈鸟们，我们是海底小纵队，你们没事吧？场面稍微有点混乱而已。我是菲儿，你们怎么发现我们秘密舞蹈池塘的？我们是跟着这个小家伙从沼泽地过来的。菲菲，我有没有说过不能擅自离群？哎呦，妈妈，我只是想要练习舞步而已。你看，好了，菲菲，你还是去幼鸟园练习吧，晚饭前回来。好吧。这小家伙从来都不喜欢去幼鸟园待着。幼鸟园？就是一群火烈鸟幼鸟，叫幼鸟园，它们待在一起会比较安全。能帮我把腿解开吗？海底小纵队，咱们开始行动吧！打扰一下。打扰了，先生。抱歉，女士。1、2、1，跳起来，火烈鸟舞蹈，一起来，抬头低头，左和右。1、2、1，不眠不休。1、2、1，好了。火烈鸟舞蹈，一起来，抬头低头，左和右。1、2、1，不眠不休。你们这些火烈鸟纠缠起来真让人头大。如果你跟我们一样脖子长腿长的话，就能理解了。对了，谁要吃晚饭呀？菲菲，吃晚饭了，快来吃饭呀！开饭了！时间不早了，快点吧！开饭了！我要吃饭的！开饭了！等等，菲菲哪儿去了？吃饭她可是最积极的。菲菲，吃饭！菲菲！天哪，看这里，伙计们，是脚印。看来菲菲又离群，跑到沼泽地去了。糟了，天就要黑了，她独自在外面过夜太危险了，我们得找到她。交给我们吧。海底小纵队去基地总部。海底小纵队，一只名叫菲菲的火烈鸟宝宝离群单独进入了沼泽地。我的妈呀！火烈鸟幼鸟离开鸟群是非常危险的，有很多饥饿的动物都会把它当点心吃掉的。所以我们一定要赶在天黑之前尽快找到它。有没有关于它去向的线索呀？只有这些脚印。根据脚印的方向，它应该是朝着沼泽地的最深处走去了。你知道那是哪里吗？鳄鱼的领地。立刻行动起来吧！通话结束。皮生、呱唧上短吻鳄艇。队员们，睁大眼睛仔细找。还是没有发现菲菲的踪迹，队长。我不确定我们还能继续走多远，沼泽地太泥泞了，短吻鳄艇快吃不消了。加把劲儿啊，队长，我们就快到了。
去了！看，哦，1000岁，呱唧，这是菲菲的一根羽毛。他肯定从这里路过了。这里还有一根，又一根。咱们走路的话，应该更快一点，跟着这些羽毛走。照这样的话，我们……我的小乖乖呀！端文恶，快躲起来！看来他们都在睡觉呢，队长。菲菲的脚印，绕道过去的话就太远了，我们得从鳄鱼身边悄悄溜过去，不被他们察觉。看看这些厚厚的泥巴，能埋到我们的脖子。那咱们就得想办法让自己再长高一点。难怪火烈鸟的腿都那么长呢。没错，这样在沼泽地里走起来，比做海盗馅饼还简单。那是我爷爷给海藻青豆吐司起的名字，他……呱唧，嘘。差一点点儿。看，又一根羽毛。菲菲应该就在附近，快走！一二一，前面有情况，希望不要是另一只鳄鱼。一二一，听这个声音，我觉得是……别害怕，菲菲，是我们。哦，你们好。啊哈，你跑这儿来干什么呢，小家伙？你妈妈非常担心你。我只是在练习火烈鸟舞蹈，而且我有很大进步了。只是我有点迷路了，而且脏兮兮的，肚子也饿。你一个人跑出来是非常危险的，菲菲。来吧，该回家了。没错，趁我们还没有被这些绿色的家伙发现。鳄鱼！脏兮兮的火烈鸟，我最喜欢了。啊！哇！菲菲，等等，那条路前面有。脏兮兮的火烈鸟，还有脏兮兮的不知道什么玩意儿。走这边。我们被包围了。别担心，伙伴们，你们看我的吧。咱们都被鳄鱼包围了，你还要跳舞吗，伙计？跟着我做就行了。一、二、一、还真管用。看，我就跟你们说，我学到要领了吧？一、二、马上就到了。1、2，跳！抱歉了，鳄鱼们，今晚的菜单上没有脏兮兮的火烈鸟和海底小纵队啦。来，大家吃一点鱼饼干吧。好吃，加点泥巴就更好了。我觉得今天的舞蹈已经练习的足够多了。你说的对，菲菲。现在我们带你回家。谢天谢地，我可担心坏了。非常感谢你们把他安然无恙地送回来。妈妈，举手之劳而已，菲儿。你应该为你的儿子感到骄傲，他已经成为舞蹈高手了。是啊，要是没有菲菲的舞蹈，真不知道我们该怎么从鳄鱼群里逃出来呢。鳄鱼？妈妈，请看我的舞步，1、2、1，跳起来，火烈鸟舞蹈一起来。抬头低头，左和右，1、2、1，不眠不休。一起跳啊，朋友们！哈！1、2、1，跳起来，火烈鸟舞蹈一起来，抬头低头，左和右，1、2、1，不眠不休。
海底小纵队与联合大行动。呱唧，你真的觉得我只学一次就能像你们一样轻松驾驶舰艇吗？当然了，伙计，今晚我会把我知道的一切都教给你。然后我高超的舰艇驾驶技术会让大家大吃一惊的。记住一件事，咱们不要吵醒突突兔，没必要让他为咱们俩的舰艇驾驶教学费心啦。好的，出发吧。抱歉，你先请。那么我来驾驶虎鲨艇，那么你，谢灵通。对不起。嘘。我来驾驶虎鲨艇，你驾驶魔鬼鱼艇。记住，我做什么你就做什么。我的脚趾头！哎呀，哦，我的脚趾头！这个不用学。哦，抱歉。哎，谢灵通。在呢，来了。我看一下。这个。哈哈，不错嘛，你开的还挺像一个真正的海盗呢。记住，仔细看，严格照着我的动作做，伙计。哦，我的妈呀，这太夸张了！该你了，记住双手要握紧方向盘，动作一定要特别快。好的。我可不是这样教的。好吧，再试一次。你先正过来吧，伙计。现在看好了，完全按照我的示范操作。完全按照呱唧的示范操作。哦，我做到了。没错，只是舰艇也撞坏了，还好看上去并不是太严重。糟了，要不要启动章鱼警报啊？什么？不行。突突兔又不是唯一一个能修好舰艇的人，况且丢掉的只是一些小零件而已。哈，有这个就不怕了。应急工具箱。你真觉得就咱们俩就能修好吗？当然了，很快就能搞定，快到你都来不及说完。挠呀挠呀挠痒痒。哦，那好吧。不过咱们得先把丢失的零件都找回来。我也是这么想的，伙计。首先我们要找到，看，我已经找到方向盘了。怎么样？就是这么简单。拜托，你松开！恐怕我没办法松开。为什么？我是一条海扇，一旦我咬着什么东西，就没办法再松开嘴巴了，除非我把咬着的东西吞下去。我猜你肯定不想把方向盘给吞下去的。我当然不想。别担心，伙计。来搭把手，谢灵通。搞定了。谢谢。我叫莫里，你们是谁？谢灵通，我是呱唧。现在把这东西装回原处吧。没用任何工具，徒手就修好了。干得漂亮，呱唧。听着，我不是多管闲事，可是你们深更半夜在这礁石上究竟是要干什么？我们出了点小意外。舰艇上的一些零件也丢了，我们得找到它们，然后修好舰艇才能回家。这当然不关我的事。不过你们究竟丢了多少零件？问得好，我们列个清单吧。2颗橙色铆钉，2颗黄色铆钉，1个灯罩，1个绿色控制塔按钮，5根胡萝卜和1个弹簧圈。哦，缺的零件可真不少啊！这片礁石有很多死角和缝隙，东西掉进去的话，可就很难找到了。我可一点都没夸张。我明白你的意思，伙计。我们每处死角都得仔细找一下，还有缝隙。听着，别嫌我啰嗦，我再给你们一条小建议：你们想在这里找什么东西的话，就得在正确的时间找到正确的鱼，然后跟它合作。
我们认识的唯一一条鱼就是你呀，伙计。那你们够幸运的。来吧，我给你们介绍几个我的好朋友。那么，班哥，你什么意见？能不能带你的伙计们帮我这几个朋友找找东西？不好说呀，茉莉。我们是石斑鱼，一般都是晚上出来在珊瑚礁觅食，没找过舰艇零件啊。哎，你身上有没有带鱼饼干呢？什么？哦，带着呢。我们这儿有吃的。这哥们挺知道的，真好吃。还有吗？我们来这里时驾驶的舰艇上还有一大堆这样的鱼饼干呢。如果大家能帮我们找到零件，鱼饼干就全送给你们。那就一言为定了。好吧，伙计们，咱们就让他俩开开眼。我们海扇视力不好，所以班哥和其他石斑鱼负责寻找食物。不过这次就是寻找零件了。但是有的时候我们要找的东西藏在很狭窄的石头缝里，我们石斑鱼能发现它们，但是却够不到。我们就会这样给海扇发信号，然后就是我们大显身手了。我们海扇非常善于在狭窄的缝隙里钻进钻出。就这样，任务就完成了，很厉害吧？太神奇了！你们石斑鱼和海扇联合起来觅食，就是这样。那么我们就来一场联合大行动吧。不错，这名字还挺酷的。确实不错。现在就差突突兔胡萝卜发射器上的弹簧圈了。少了那个东西可不行，抓紧时间找，争取赶在天亮前回到章鱼堡。对了，我看到弹簧圈了，但是那地方石斑鱼和海扇都不敢去。你说的难道是？没错，蜇人礁石。我说的就是那个可怕的地方。蜇人礁石是什么？就是那里啦。那是一处长满海葵的礁石，被它们蛰到会非常疼，非常疼。唉，突突兔肯定能想到顺利取出弹簧圈又不被海葵蛰的完美办法。是啊，伙计，那咱们就用突突兔的办法解决吧。好吧，虽然这东西跟突突兔的比简陋了点，但是照样能把弹簧圈拿出来。加油啊，呱唧！打扰一下，海葵们，准备攻击，吃我一只，我这，给我一只，马上要成功了，已经松动了，出来了！糟糕！成功了！伙计们，你们可真有两下子。这才是真正的合作。咱们赶紧把胡萝卜发射器修好，然后赶在大家起床之前回章鱼堡去吧。都修好了，舰艇恢复正常了。我们得回去了，天马上就亮了。多谢了，茉莉、班哥。要是没你们帮忙的话，我们可就有大麻烦了。不错，看来联合大行动圆满成功了。能和两位合作，我们深感荣幸。跟着我，谢灵通，千万要小心呐！好的，呱唧。早啊，谢灵通。突突兔，哎，你起得真早啊！对，看来你们俩出去来了场小探险吗？不过我们回来了呀，而且你看看，舰艇也跟新的一样呢。没错，完好无损，连个划痕都没有。是吗？不过你的方向盘好像有点松呀。是怎么回事？别担心，队长，我们马上把舰艇修好。快到你都来不及说完，
拔呀拔呀拔萝卜。